1279年，意大利的马尔凯地区刚刚发生过地震，劫后余生的雅各·德安科纳即将完成他的东方游记。他在280页的手稿中称，8年前，经过1年多的海上漂泊，他到达了那个神秘的国度——中国。他用大把时间流连在一个叫做刺桐港的地方，在那里，他获取了巨大财富。那是个信息闭塞的年代，雅各无法知道他的同胞马可·波罗此时也在中国，并见到了中国元朝皇帝忽必烈。以作者名字命名的《马可·波罗游记》在之后被争议了几个世纪，但也让马可·波罗名扬天下。雅各·德安科纳却一生籍籍无名。他的手稿完成后，并没有公之于众。直到700多年以后，一位英国作家机缘巧合，将它翻译成英文出版，才让世人知道了雅各这个名字。而手稿的真迹，则在一位神秘的藏家手中，至今未曾公开。这也给这部手稿蒙上了神秘的色彩。乌尔比诺，意大利中部山区的小镇。文艺复兴后3杰之一的拉斐尔出生在这里，他的很多灵感和画作的原型也来自这里。镇中心的古堡是著名的意大利国立美术学院。强烈的中世纪色彩吸引了大卫·塞尔本。年近90的英国作家觉得这是个隐居的好地方。或许冥冥中召唤他的，还有一部700年前的神秘手稿。这部用意大利方言和部分希伯来文写成的手稿，记录了遥远的东方帝国中国的种种传奇。1996年，在藏家的监看下，塞尔本将手稿翻译了出来，取名为《光明之城》。The account of a merchant, an Italian merchant, going to China in the 13th century and describing what he saw and what he felt and what he bought and what he saw in the streets and his relationship with his servants as he traveled, the dangers, the success of reaching Zaitun, his wonder at the city, which he saw as a great world in itself, full of foreigners, full of strangers, full of merchants, full of activity, full of strange things which he did not understand. This sense of adventure and surprise was the most beautiful thing about it, and the fact that he recorded it. 出于保密承诺，塞尔本没有向任何人透露这部比《马可·波罗游记》还要早20年的手稿原件究竟藏在何处，包括译文版的出版商在内。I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the discovery of the book. That will remain a mystery. And when I am gone, after my death, maybe people will discover the truth. But I am committed in myself to saying nothing about its origins. The book must speak for itself,
People must decide from the content whether it is true or false. 虽然晚了700年，但是和《马可波罗游记》一样，这部手稿同样没有逃脱被质疑的命运。雅各·德安科纳是否真的到过中国？手稿发现过程的秘而不宣，明显从作者一方关闭了答题通道。那么，最接近答案的，只能在故事的发生地——中国。洛阳桥，这座身处东南沿海，却拥有中原都城名字的石桥，是中国现存最早、最完整的跨海石桥，与赵州桥齐名，同为中国古代4大名桥。这座桥不仅仅用于行人过江，更是为了大宗货物的运输。洛阳桥建成后，几乎将港口与内陆之间的物流时间缩短了10倍。这座800多米跨海石桥的一端，正是《光明之城》中描绘的刺桐港。宋元时代啊，我们泉州是世界大港，这些古桥连接着，像我们现在的网络一样，连通了内地跟沿海这个贸易的流通。整个社会经济的发展，朝廷也重视，社会也重视，所以这么多的古桥就形成了一个古桥网。泉州港古称刺桐港，自古就有4湾16港的说法。崎岖走折的海岸线提供了许多面阔水深的天然良港，但也给物流运输及货品集散造成了很大的困扰。于是，造桥热开始了。中古时代世界最长的跨海石桥安平桥，就出现在那个时期。在泉州所有古代石桥中，几乎大部分的年代都是在梁宋时期，其中又有超过一半集中在了南宋。平均算下来，每1-2年就会有一座大型石桥诞生。在群山中寻找早已湮灭的古道，是做了一辈子文物管理工作的黄真真他的兴趣所在。退休后，他有了更多自由支配的时间。在黄真真看来，找到路就能找到古代货运的通道和走向，也就可以找到更多遗落在古道上的重要历史信息。在泉州，很多路就是桥。这边这是你说的小桥，就在这里了。这个这条是断的，不要靠近。没关系，没关系。那这样子，现在完整的上面看到就是4条桥板。三啦，我这个讲10倍哈。这座石桥，黄真真第一次发现。根据经验推测，这样牢固和宽大的石桥，极有可能是古代起枢纽作用的交通要道。这条路上运送的一定是大宗货物。1、2、3、4、5、6、7呢，它是8条桥板的。上次马甲那2条桥，南宋的桥，那我们这个风格呢，跟它是差不多。所以我说啊，这个至少是明代以前的，就是宋明间的古桥。把黄真真这么多年发现的古道交织在一起，会勾勒出一幅繁忙的景象。无数的货物往来穿梭在山林间，从同一个地方来，或到同一个地方去。那个地方是刺桐港。然后这个水就从上游一直下去，
就流到我们的洛阳江了，汇到洛阳桥底下去了。对。泉州有些古桥已经弃用，但依然保留着整座桥或者某几个桥墩，让这个城市现代化的同时，古风犹存。沿江而下，是泉州长达10多公里的快速路。看不见的路基下面，其实布满了当年宋元时期大大小小码头的旧址。在这个被特意保存下来并修缮过的宋代码头，人们还能依稀领略到数百年前的格局和风貌。从这条深入河床中心的台阶来推断，当年停靠在这里的船舶至少是有一定吃水深度，有较多货运容量，并能够远距离航行的中型船只。泉州海上交通史博物馆是首批通过的国家1级博物馆。舟船是这里数量最多的展品，共有180余件。在泉州出土的汉唐随葬品中，墓主人生前的生活场景和用具被制作成了微缩陶器，其中发现了大量船形的炉灶。专家推断，当时在船上生火做饭是生活的常态。这是一艘南宋时期的浮船残骸。浮船是福建浙江一带的古代船型，适合远洋。郑和下西洋乘的就是浮船。1974年，考古人员在泉州湾的淤泥中发现了它。这艘船的曲线和弧度让研究人员感到惊讶。船底龙骨和侧板连接处明显向船内凹陷，尾部则向外突出。船板完全没有任何烘烤的痕迹，显然，船身流畅的曲度不是通过烘烤加热做成的。当年的工匠是如何把这些巨大坚硬的木材精确地弯曲并定位到船身上的呢？今天看来，当年无论采取怎样的工艺，都离不开极为精确的计算，以及足够多的造船经验。考古人员还推断出，这是一艘500吨的宋代中型货船，其运力相当于唐代一支700头骆驼队的载重总量。所有这些似乎都在验证一件事：光明之城中雅各·德安科纳描述的刺桐港盛况是真实发生过的。75岁的黄乌锥是泉州地区为数不多的熟悉浮船制作工艺的老师傅。从国营船厂退休后，黄师傅就没有什么机会去造真船了，只能在船模上寻找些慰藉。他制作的船模都按照真船构造复原的，所有的部件都会严格按照浮船的标准来完成。我们宋代的船是一个舱一个舱，每一个舱为什么是写一个舱啊？它比如这个舱碰到脚了什么捅过去的，这个舱就不会漏水了，减少了，船就不会停下去，就是这样。作为浮船核心结构的水密隔舱，对航海时的贡献堪比指南针。它把船舱分割成许多互不相通的独立舱室，这样一来，即使1-2个舱室因为破损进水，也不至于会导致整艘船出现沉没的危险。在这艘南宋浮船的舱底，有13个水密隔舱，这些隔舱与龙骨、船板的衔接严丝合缝，显示出当年的泉州工匠已经很熟练地掌握了这种工艺。同样原理被用在著名的泰坦尼克号上，已是700年之后的事情了。
尽管泰坦尼克号最终因为钢材冷萃断裂而导致沉没，但它的水密隔舱为700多位幸存者争取了2个小时40分钟的救援时间。当然，中国古代精湛的造船技术，绝不是几百年后才影响世界的。宋仁宗这个嘉佑年间，有一艘啊这个高丽的船，高丽商船，这艘商船呢遇到了这个海事啊风浪啊，这个桅杆折断了，它原来的这个旧的桅杆是固定的，那桅杆折断，那它没法行驶，它一路飘到苏州的昆山。当时有个昆山县士，他就让这个中国的工人帮助高丽商人修船，教高丽人这个祈祷之法。当时中国的这个造船工啊，他已经能够造这个就是能够放倒的桅杆了。咱们还有一个图是吧，叫《清明上河图》，画面一部分就是过那个拱桥，实际上那个桅杆也是刚好在那放桅杆。黄乌锥沉迷在水密隔舱模型的时候，家住台北的另一位姓黄的老人已经开始建造一艘带有水密隔舱的真船了。75岁的黄凌霄要复原一艘真正的浮船，并驾着它沿着当年马可波罗回国的航线，抵达意大利的威尼斯。目前是量起来有17米长，总长17米，然后宽度4.5米。虽然我们这样听起来好像蛮大，事实上跟以前的，实际上他们在用的船是小船，实际上他们真正在贸易船的时候都是30米以上的。台湾的师傅呢，做船壳还可以，那甲板以上到桅杆，已经大概60、70年没有做帆船，所以传统的方法他们已经不知道了。做好以后，有计划说到航行到威尼斯去，因为我们的船的名字叫浪荡子马可波罗，或者是帆船会到国外去 sailing school， 就是帆船学校去很短暂的学习，像美国的圣地亚哥、英国的 Portsmouth 他们去帆船学校去上课。我后来发现，英国他们以前是海洋强国，事实上中国一点都不会输他们，只是我们没有系统的去整理这些字。他们讲的呢，我去学的那资料，我们的这讨海人都很熟练了，都非常熟练。不论是黄乌锥还是黄凌霄，和许多闽南人一样，当年远洋航行的古代浮船是他们心里的梦想和寄托。中古时代领先世界的海船制造工艺，支撑着海上来往的中国浮船运载着大量的商品，刺激着世界经贸活动的频繁交流。泉州最兴盛的时期是宋元，是明朝的海上的贸易，也是宋元的这个海上贸易技术这个发展，就是航海技术的一些发展，那么促成的才有郑和下西洋。这是一条泉州城区里用于雨水排放的沟渠，市政人员定期会进行清理。这条相貌普通的水沟似乎无关显赫，但在1000年前，这里是港口商船的黄金水道，也是掌管万国商货的中心。泉州市舶司就设立在这里。中国古代的市舶司相当于现代社会的海关，检查出海船舶，管理所辖口岸的船只。在海上贸易繁盛的时代，市舶司权力极大，所以在哪里设立
朝廷也是要反复权衡。公元1082年的一个深夜，泉州府知州陈称正在认真书写他离任前的最后一份奏章。第二天天一亮，他就要离开他的署衙，退休回家。在这最后的时刻，他依然固执地将他频繁奏请的内容再次写下来。他希望用最后的努力恳请当朝皇帝宋神宗答应他在泉州直接设立市舶司的请求。因为泉州当时的海湾贸易的情况啊，远远超过两浙。当然广州当时是最重要的，但是很奇怪，广州设立以后没话说，紧接着马上就设立两浙，泉州就一直不干。为什么在海外贸易最为活跃的泉州，朝廷没有先于设立市舶司这种官方机构，的确有些费解。但是作为地方官，陈称却深知其中利弊。由于泉州地处东西航线的中心，往来的商船可以缩短航路上的时间，减少物资损耗的风险，同时商品的周转频率也将得到大幅度提升。直到生命的最后，陈称也没有等来奏折的批复。在他去世后的第2年，也就是公元1087年，继任的皇帝赵佶终于发下一道圣旨，在泉州设立市舶司。这意味着刺桐港终于获得了区域经济的自主权。公元1087年，泉州市舶司的这个设立啊，应该说是具有一定的这个标志性意义的。这个时候，泉州官方贸易港口的地位得到了确认。当时朝廷对海外贸易产生的税收的依赖程度在增加，也说明当时中国市场的这个高度发达，它导致了这个对海外商品的需求的激增。宋神宗若地下有知，一定悔不当初。为什么他不在泉州设立市舶司？泉州市舶司一经设立，就带来了巨大的财富，其舶税收入迅速占到全国财政收入的1/10以上，远远超过当时设在其他地区的市舶司机构。这种势头持续到元朝都未见衰落。那么，海洋贸易究竟为何如此青睐泉州这个地方呢？何许人的上古田的鳌鱼，那这个张良笔啊，就是他明代胡家骐是第一个专职守护九日山的人，到现在快30年了。山上的一切他如数家珍，给友人讲解九日山的摩崖石刻，是他工作之余最乐意做的事情。有相当一部分石刻是当年市舶司留下的碑记，碑记中提及最多的是一个古老的祭祀仪式。这方的时间是1183年，那当时闰月的11月，也就是少阳残余，就是闰11月24日。进所司马佶，就是司马迁、司马光的后裔孙同典宗赵子韬提拔年少，统军韩进，以遣拨旗分以严服事。九日山的旗分朝廷的行为，所以能够保留着旗分，可以说我们国内九日山唯一。帆船时代的远洋航行靠的是季风驱使，每当季风转换，泉州郡守和市舶司官员都会在九日山严福寺前举行旗风仪式，以求海舶顺风顺水。与一般的海港不同，泉州处于东南沿海的中心地带，无论是北风还是南风，泉州都可以依据风向向南或者向北出港远航。这无形中让港口的贸易量增加了1倍。它在宋元时期，它的主要2条航线，一条是向北，
向北大概可能经过明州，就是现在的宁波港，然后再进一步输入到东亚地区，比如说朝鲜呀、日本呀这些地方。另外一条主要的航线就是它从南边走，可能会经过广州，然后再进一步的走到这个东南亚。1年2次的季风航线，给刺桐港提供了海上贸易的先天优势。路标导航、天象定位、磁罗盘等中国人的发明，也迅速前来助阵。从泉州出发的海船，自由地航行在西太平洋和印度洋之上。那个时代最长的海上航线——海上丝绸之路，达到了空前的畅通。刺桐港进入了它最繁盛的时期。从大卫·塞尔本翻译《光明之城》到现在20多年过去了，对这本书真伪的辩论从来没有停止过。 There was a very big international debate about the book and whether it was authentic. And many Westerners, some Westerners said it was not. I've thought a great deal about the stupidity of Western critics. For example, one of them, Professor Spence of Yale University, United States, said, oh no, it's not possible, this book, because there is a description of carriages with wheels taking goods from the harbour in Zhengzhou, and the Chinese did not have wheels and carts at that time. They carried everything on their heads. 为了应对质疑，塞尔本曾列出了一个详细的清单，手稿里的许多史实记载正不断地得到证实。It was authentic, that it was genuine. For example, he describes the streets and the names of the streets in Zhengzhou. Now, how could anybody invent this? If I invented it, then I must be a genius. He says that saffron was on sale, and black sugar was on sale, and other things like this. Well, how could I know this? 每个城门口都有市场，有的售卖丝绸，有的则是香料，还有水果市场、鲜花市场、书籍市场等等。这座城市的财富极多，这座城里商品的丰富程度，是整个世界的人所从来不知道的。雅各的描述，在许多同时期的学者和冒险家所撰写的书籍中得到了印证，也包括后来他的同乡马可·波罗。在马可·波罗的眼中，当年的刺桐港、泉州港是世界上最繁华的港口之一。他曾经用一个数据来把泉州刺桐港和埃及的亚历山大港呢来进行对比，就说胡椒这种产品在泉州港口他看到的量应该有埃及亚历山大港的100倍。夸张之余，你会觉得泉州的那种港口的繁华程度给马可·波罗所带来的震撼。另一位摩洛哥旅行家伊本·白图泰也曾在元代来泉州游历。他这样描述元代的泉州：刺桐港是世界最大的港口之一，甚至可以说就是世界上最大的港口。在最为鼎盛繁华的宋元时期，刺桐港的码头和仓库堆满了来自全世界的商品。中国出产的丝绸、陶瓷、茶叶，
也从这里被源源不断地运往朝鲜半岛、中南半岛、南亚次大陆、阿拉伯半岛以及东非沿岸。商业的发达造就了开放的心态，即使是士博斯这样重要的官职，也可以由精通市场的外国人来担任，这更加刺激了海外商人的大批涌入。它的经济非常繁荣，消费呢，因为市场很大，所以呢，它的消费呢也非常旺盛，尤其是城市消费。可以这么说，北宋、南宋加起来320年，这320年是中国古代社会经济文化发展的一个高峰时期。在那个经济高峰时期，文化的交流也达到了空前的繁盛，对海外世界的好奇与认知，开始以一种更具象的方式诉诸在平民旅行者的笔端。公元1339年，一位年轻人随着一艘巨大的商船一同出现在了刺桐港。东方人有史以来涉及地域最为广泛的海外游记，将在他的手上诞生。这位年轻人叫汪大渊。4年前，他在这个同样的港口上岸，那一年他25岁。今天是他第2次远航归来，他决定回老家南昌，把这2次重要的人生旅程完整真实地记录下来。他将涉及东南亚、印度、波斯、阿拉伯、埃及以及澳洲等220个国家和地区的风貌与物产。这本类似《马可·波罗游记》的书，就是后来著名的《岛夷志略》。中国走出去啊，汪大渊也算个先驱。因为汪大渊，因为他是商人，他不管他的什么政治啊，什么这些，就是什么阶层啊，都是什么人，是吧？信什么宗教，他不管这些，他基本就是货物。10到14世纪，泉州出现的这个经济的高度繁荣，海外贸易的高度发展，还有文化的多样性，这样的一个时期，我们也把它称为刺桐时代。我们今天就是应该多方面的啊，多这个元的、多层次的来看待整个古代社会怎么样的发展的历史进程。在泉州老城区的木偶剧院，一场日常的提线木偶折子戏正在上演。相传，这是唐朝从中原传入闽南地区的一种表演方式，原来只存在于宫廷乐府之中，而它真正发展定型成为今天这个样子，恰恰是在海外贸易激增的宋元时期。那个时候，木偶戏已经在港口市集的民间广为流传。如今，在这些传统剧目中，依然还保存着宋元年间的南戏表演形态，以及大量古代泉州地区民间习俗和民间信仰的内容。打鼓这边呢，就祖先传下来的，包括我爷爷啦、我弟弟啦、我2个弟弟都是做这个手工面香，大体都是一样，就是那个派风不一样，都有自己的秘方。林师傅的祖上是制香世家，很小的时候他就看着大人在这座老宅子里秘密地调制香粉，如今他也继承了这种传统。在咏春灭香的秘制香粉中，几乎都会加入沉香、
迷迭、檀木、豆蔻、桂皮、苏合这些来自于海外的制香原料，而咏春一直沿袭下来的手工技法和制作流程，也基本保留了西亚传统制香的古法工艺。自唐以来，由于海上航路的开辟，香料成为进口货物中最大宗的商品，在泉州海外贸易中一直占据着举足轻重的地位。名贵香药在当时的中国，就是按我们现在话来说，就是最重要的奢侈品和畅销品。那这些肯定是通过海上贸易和海上的运输而进入泉州港的。光公元977年，我们就说乳香这一项，它就向朝廷进贡了74000斤。你想象一下，当年的泉州港还不是最繁华的时候。宋元时期以及其后的数百年间，香料贸易所带来的巨大财富，刺激了亚欧之间海上航路的日益繁盛。至今，泉州咏春的篾香依然是这条航路上的重要商品。在东南亚一带，每3根香中就有1根来自咏春。香料之路、陶瓷之路，不同的学者有着各自的解读。客观存在的是，宋元时期海上丝绸之路的繁盛。仅以进口商品为例，在北宋前期，全部品种不超过50种，到了南宋末年，则增至300余种。各个国家的文化自然也顺着这条海上丝绸之路，开始了最为广泛的交流。这方元代石刻是国家1级文物，现存于泉州海上交通史博物馆。在同一个人物造型上，出现了3种以上的宗教和民间信仰元素，如此和谐地雕刻在一方石刻上，这到底是怎样的神来之笔？大概是在1914年左右吧，法国的著名学者伯希和把它发表在欧洲一本非常有影响力的一个杂志叫《通报》上面，然后就给它一个名称叫赤铜十字架，所以在西方就引起很大的反响。他们都没有想到在中国东南这样的一个城市会出现有这样子的这个地方特色又融合多种元素的这样的一个基督教碑刻。原本以为是一个突发奇想的个例，可是1939年在泉州城墙的一次偶然拆解中，大量类似的石刻从城墙的地基下面被发现，华盖、飞天等许多带有中国传统文化和宗教色彩的元素，与西方宗教杂糅在一起。一起出土的还有碑记上的各种文字，阿拉伯文、波斯文、叙利亚文，甚至从吐鲁番高昌传来的回鹘文。从这些文字中，你能了解到20岁的申马克公主、阿依库杜尔夫人，还有贵妇马尔达等许多700年前的名字，以及他们的信仰。可以想象，在宋元时期一个国际化大都市的一个景象，就是在这个碑刻不断的出现的过程当中，然后持续不断的这个研究过程当中，还原了一个充满了国际味道、多元文化、包容这样的一个城市。在泉州晋江的一处庵堂里，供奉着一座消失了近1000年的宗教神像，也是金庸小说里明教的原型，这就是摩尼教的光明佛。正是在这里，考古人员黄世春发现了几十块破碎的瓷片，有的瓷片上还带有明显的文字。我就在那里总共找了10几片有字的。那么在这些有字的当中，我慢慢的来拼接，看到这个明教会3个字，我就回忆起来，这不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发现了明教会3个字，
并没有让黄世春感到惊喜，反而让他感到更加疑惑。我们的晋江县志传注府志记载，摩尼教都是淹没在船路福建的。结果我想就不对了，这个碗应该是宋代的东西。经过3年的比对工作，黄世春终于在晋江瓷灶窑口发现了同样的瓷片。可以肯定，北宋时期摩尼教就已经进入了泉州。这个世界上唯一一个完整的明教黑釉碗，将刺桐摩尼教的历史向前推进了300年。海洋文明多元共生，都在上里边头体现了。佛教的、摩尼教的，然后道教，所有的还都大家都集中在一起，互不干扰，就是共生嘛，丝绸之路的特征。农历的每月26是泉州开元寺举行勤佛法会的日子，这也是闽南地区规模最大、参与人数最多的定期佛事活动。在法会当日，信众会在寺内僧人的带领下，以佛寺佛像为中心，绕佛而行。在这座始建于唐朝的开元寺，从方丈僧人到资深的信众，有一件大家都知道，也从不避讳，甚至引以为傲的事情。在大雄宝殿背后的回廊中央，有2根雕刻着特殊图案的廊柱。浮雕里的神像并不是释迦牟尼，而是来自印度教的毗湿奴。虽然同出于印度，但强调神权至上的印度教和崇尚人人皆有佛性的佛教，两者在教义上有着根本的不同。不过，这丝毫不影响每个月勤佛节的举行，也丝毫不影响信众们对佛祖的虔诚。每个月的这一天，寺庙外的西街会临时封闭，并特意改成各种小商品的街头集市。商贩们都会很早来到这里摆摊经营，这也是西街每个月最热闹的时候。不少游客会特意选择这个热闹的日子，游览这条依然保留着老泉州城样子的街道。这个地方大家有没有看到？它这边有一个旧馆驿像，旧馆驿哦，对，就是我们闽南话叫古娃牙。之前是因为口口相传啊，然后古驿已经有点走掉了。那当时它是一个驿站，就是元代一个驿站在这边。寺庙里定期举办的法会，寺庙外商客往来的市集，这样的日子很多年都没有变。1000年前，这座关帝庙曾经是城东南通淮门的海神庙，后来才演变成今天的关帝庙。它是福建省现存规模最大的武庙。传统商业文化强调经营者具有守信用、重承诺的美德，而关公形象被当作了这种美德的代表，以及商业市场的保护神。在关帝庙所在的图门街可以看到，应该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景象。这里被称为世界宗教博物馆。1000年历史的关帝庙紧挨着同样有着1000年历史的中国现存最古老的清真寺清净寺。清净寺的对面是一座始建于唐代的文庙，而文庙的旁边是一座清代的基督教堂，当然还有毗邻他们的佛寺和道观。在泉州1.1万平方公里的土地上，你能找到大约6000座庙宇，500种神灵。在街头的某个拐角，或是在某个普通的里巷，不经意间就会撞见一座带着年代感的寺庙。
在人类尚未运用现代科学来探索世界的年代，漂洋过海不仅需要勇气，也需要寻求各种神灵的护佑。于是，风格迥异的信仰在刺桐港这个狭小的空间里相遇、相处、相安无事，造就了多人种、多宗教并存的独特历史。当时来的各国来的，他有佛教，有这个伊斯兰教，对吧？还有呢，那个本土的，还有道教都融合在一起，还有摩尼教，对吧？所有通过海上的话，只要人员交往，就有一个交往的网络。实际上，丝绸之路是一个人类交往的网络的问题，绝对不是说只有一个陆上，只有一个海上这么简单。多条的、多元的、网络状的人类交往，这个就是共生在海上丝绸之路上，对吧？所以这个泉州就是一个最好的例证，体现的最为明显。从唐朝到元代，刺桐用了600年时间，画出了一条完美的上升曲线，从一个码头成长为中古时代东方的第1大港口。一批批海外来客，带着异域的艺术、宗教、文化和科技，通过海路进入这里，创造出辽阔包容的气质，进而影响整个中国。13世纪末，马可·波罗来到泉州，将这座令人惊讶的东方城市写进了他举世闻名的游记当中。通过这本在西方世界影响深远的游记，泉州的繁华也激起了无数冒险家和航海者的向往。他们准备扬帆起航，去寻找遍地黄金的刺桐城。此时，旧时代行将结束，一个新的时代即将到来。满城刺桐花，四海是一家，一条古丝路绵延到天涯。文明的对话，用爱来表达，自信的脚步，走过春秋冬夏。